大家好呀！今天我们的工程车小分队要执行一项超级清理任务，我们一起跟着这辆沃尔沃翻斗车去看看吧。原来小屋的角落被坏蛋老鼠啃坏了，留下了一堆烂木头和乱七八糟的垃圾。别担心，今天大力找挖掘机要出场，帮我们把它们统统清理掉。看，这可不是普通的小爪子，这是超级无敌大爪子，全金属，全液压，力气大的能举起一头大象。当然我们不会真的去举大象了，不过操作可得小心，别戳到旁边的尖尖刺。好，慢慢来。哎呀，漂亮！小朋友们知道吗？大挖掘机和小挖掘机的区别呀，就是大挖掘机动作更平稳，不会抖抖抖乱动，简直像优雅的舞蹈家。哦，耶，真帅气，太会摆 pose 了，哈哈哈！小心别撞到木板。Good。接下来处理这块大石块，太棒了，加起来了。Amazing。看看还有没有大块的垃圾。好了，我们已经把大部分垃圾搬走了。先把这些垃圾运到设备那边处理掉吧。看看中间扭动的铰链轴，真是不可思议。咦，等等，翻斗车说他要挑战一下。不动装载机，我也能绕过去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漂亮，我喜欢这样的挑战。好了，垃圾待在它该待的地方了。大力挖掘机干完活了，它要下去休息休息。下陡坡，缓慢前行。履带的抓地力真不是盖的。调整调整，上个小陡坡。太棒了！现场看简直令人